啊，快点吃了吧，吃完这里就可以去赶海了吧。为什么？等一下我去买那个铁钳。那里没有铁钳。要。那有那海杆。海杆啊。啊。谁说的？我们妈妈说的。你们妈妈说的，嗯，那我们去买海杆吧，好不好？好多。嗯，那把这两碗饭给吃完去，吃完我们就去赶海。吃太多了。那你吃一半就行了，不用吃那么多。我要凳子。嗯，啊，找凳子来。我不要这种，我不要这种。来，打不开。打不开吗？妈，你看。怎么了？猪一回去。怎么了？我妈妈会抢回来。嗯。来，你的这个吧。这个干嘛啦？是我的，他还给我吃吃。那一碗是你的？哎，那这碗这一碗，这一碗啊？哦，这个碗是有记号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你的，那个两个还分得清呢。这是我的饮料，不给放在你那边。不给放在他那边。对。这样子也可以拿到，也可以这样子不拿。哎呀。等吃饱再喝不得吗？你说肚子饿了，你就喝这个饮料不行了？给不给他喝？给不给？给不给？啊？给不给？吃饭才能。啊，吃了饭才能喝那个饮料啊！不吃饭就谁不吃饭就不能吃饮料。我不跟你吃完饭才能吃。我不跟你。坐上了，小气蛋。哎，隔得那么远呢、啊？离他远一点。离他远一点，他不跟他玩是不是？我放在这里了。你放在这里啊？不给他喝啊？给。你那么小气，等一下哥哥有东西也不给你哦。我给。你给吗？啊。给哥哥喝吗？给吗？哎，你看弟弟给你喝了。他没喝到，他假装喝的，是不是？对呀、啊。嗯。汽水的。在公交车那里坐的。公交车那里坐给的。啊。你谁去坐公交车的？我啊。你什么时候去坐公交车？我都没看到。我去广东拿的。去广东拿的？哦，你坐公交车去广东啊？对。你什么时候去的？我都没看到。是啊，他讲大话骗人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肚子也好饿了，我也好口干了，好想喝那个。嗯，吃饭才能吃。哎，那我现在口干了，给不给我喝一点？能。能吗？哎呦，今天那么大方了，我不喝你了。哎，赶紧吃饭吗？我不想吃粥。那你要吃什么？我吃糯。吃糯糯啊？嗯、那你就可以下去了。嗯，对，你把这个糯给吃完去。我不想吃肥糯。这个不是肥的。肥呀。这个有瘦了吗？瘦了。嗯，烫吗？吹一下。嗯，你这个放烫，糯不烫。糯不烫啊？我给你放了不行。那只有一点点饭。我口渴。嗯，那你快点去喝水去。你又给我，烦！你好可怜，你不吃、啊。哦，对呀、啊，他口渴，他不吃哦。嗯。废狗的饭。哎呀，煮的饭那么烫呢，都不好吃了，是不是？好不好吃啊？不煮的饭。不好吃。不好吃啊！我不想吃了。那就吃一半，吃一半就可以去超市了。去赶海。嗯。嗯，看一下。今天吃的太多了吧，吃都吃不下。我又口渴，一天就是想口渴。嗯，好烫。再吹一下。
你喝水。嗯，下面喝水。好烫的壶，喝水。给我喝一点的嘛。你酸的呀，我都不怕酸。哇，好甜。你点了他的酒好喝。OK。喝完了。没有。关着。喝有可乐来。我喝到可乐人啦、啊！我喝到可乐人啦、啊！哇，我们里面都有可乐人了、啊。你看，可可乐人呢？可乐人在这下面。我看到可乐人了。你看这个字，可乐人，配人。在，他在橘子那里的，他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你看，可乐人，可乐 IBC， 不是可乐 IBC 人。你认识字啊、哦？你都没读书，你哪知道哪里是可乐？这是可乐。这哪里叫可乐？这是可乐两个字吗？不是，那、你看叫你来看一下，这是可乐吗？是橙子味、这个是诺诺灰，耍流氓。又不是，是，就喷那个口水给你吃。我才不吃你口水，喷给你爸爸你妈妈吃，我才不想吃你口水。我给喝一口毒死去。喝一口毒死去啊？你的口水那么厉害啊？等下黑狗咬你屁股。在那听一下，你都没有吃到浓浓呢，你就是吃少的浓浓。肥了，可乐人，我看见可乐人了。来，我不吃完，等一下我就不带去赶了。我不想再吃，好大。又要大。吃完啦，吃完了哇。没有吃完。我吃完了，里面还有好多。我不想再吃了。你不吃，等下你爸起床要拿冰过来。哈哈，好的，你吃饭不得吗？来吃饭。你一点都不烫，没有烫，吹一下，吹一下。你吃饱了。不行，要吃两口才能吃。你这没吃到，你看这一碗，你早上有没吃东西？哦，他不听话，不烫啊。你是狗啊？狗是？狗是？好可爱，我可爱了。你这样子喝，好，不对呀、搞那么多，我没给他喝这么多，他又喝这么多，是他自己喝的，是不是？都怪他自己哦。没有，从小就给他放这么多饮料，那么多饮料啊！哟、这真厉害。可以喝这么多饮料，是吗？要不就变成可乐了，可乐呀。啊，我就变成。不能拿走了，拿。要不变成现拿可乐了，因为亲你们两个吃。还浓浓吗？我再压点浓浓啊。那就把这个饭给吃完了，那蛮好吃的。不要吃了。你不是刚吃两口吗？啊？你不是刚吃两口吗？你都没吃到两口，我说五口，还有三口啊、这一口。他背着他又在喝，不行，我就不能吃五口，烫烫的。
烫没？很烫吗？不烫吧？烫。不烫。烫。嗯。啊，等一下，我再拿给你。嗯。你的还没吃到呢。我吃饱了。对啊，灰灰都吃饱了，肉骨都吃饱了。好，应该十五了。我吃饱了。我说错了，你看。那肉骨都差不多吃饱了，就杀你了。他的一碗饭都吃完了。啊，我也不想吃了。你的五口还差三口。我不想吃五口。那你吃四口。吃四口的。嗯嗯嗯，那就快快的吃。嗯，你呢？可是。你还有两口。嗯，吃完了，行了，可以了。嗯，你的吃完这个还有两口就行了。哎呦，小灰真乖呀，吃了那么多。